要硬菜，我肯定喜欢。对呀、啊，阿哥都喜欢吃海鲜的。啊，阿哥，你爱吃硬菜哦。天天也是硬菜，今天要整点啥子嘛？你看嘛，你最喜欢的海鲜菜。这里还有一袋。哎，不嘛。哎，这个菜有点硬了，我这拿着瞬间就不香了。阿哥，你那个做干锅海鲜比清蒸更入味一点。随便上了，我把拿着那挂起。准备的明虾、蛏王、花螺、花剑、皮皮虾、大闸蟹、珍宝蟹，洗个淡水澡。耶，好跑，跑跑不脱喽。来，甩碗上路。这个放了姜片、花螺、蛏王、半颗儿、扒海，再四个蒸。阿刚，点火二，要点开干。上起锅蒸十五分钟，虾子开背，这儿炸了就翻出来哈，很漂亮。扯掉虾线，皮皮虾。放点淀粉，炸出来就比较酥脆了。配菜准备土豆、黄瓜，切成条条。时间到，起锅备用。烧油，卤出油来下土豆条。炸至金黄酥脆，盛出备用。再下入大闸蟹、海鲜们。炸至外表酥脆，盛出备用。好漂亮啊！切成葱姜蒜。再切点芹菜看看，带叶子哈，一碗干椒，锅料底油，下入花椒，姜蒜爆香，调味豆瓣酱、海鲜酱、干锅酱，下入干椒球球、土豆条、黄瓜条、芹菜段，再下入海鲜们，放孜然粉、白糖、白芝麻、小葱段。要得了，起锅！点缀香菜两根儿，就这个干锅海鲜，我后期点评，你们那个小红心你们会给吗 ？Thank you！ 来啊，我起了，要得很干，来嘛，先给你整个虾子，你看那虾子都是全部炸出来的，反正吃个皮皮香王的。好。二不。啊，土豆。土豆都花里头。嗯。哎呀。哎呦。快给我抓到一把手，嗯，那个，嗯，分的浓香感也多，吃的好吃，一上口感就不是本地虾了，嗯，那、嗯、吃个皮皮虾，弄拿了，弄拿了啃的肉，那啃的肉，皮皮虾还好吃点，嗯，对，哎哎，对对，把皮皮不吃了，那个，对吧？对。爬爬下，我们走，我们一起手牵手。啊，我吃这个蛏子。哦，蛏子一下子，蛏王的。哇，嗯，咱这个皮皮鸭子肥。哎呀，太爽！来，王哥，吃个大盘的。来要开包哦，真包起了！哇塞，好多黄哦，你看哦，哇塞，太肥了，太肥了，塞去了！哦，哇塞，好肥！来王哥，来来呀！那你吃啥嘞？我是 KK 王。哦，有这黄羊的，好大多啊！嗯，对。天灵来了。对。里面的肉多，嗯嗯，肉不少。买开这个腿腿的肉干，多得很。哦，那王王再吃个小的，吃过就专门吃黄的哦。嗯，好多黄啊，这个是吧？嗯，八十的吧。嗯，这个花了，花了，花了，我弄不懂啊。
刚刚吃啥没嘛？吃啥完了。哈喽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，如果喜欢我，先扶了这句话没？喂，我们的点，拜了个拜。